从塔什干到撒马尔罕，走过千年的时光隧道，走吧，去没有网红打卡地的地方旅行才叫做旅行。从中国自驾出发，现代车轮穿越古丝绸之路，去玄奘走过的地方，当年的大唐安西都护府，探秘如今的中亚五国。塔什干到撒马尔罕，按现代的里程大概300公里，早上出发，中午抵达。我们现在5个多小时自驾走过这段千年时光隧道，而这是一条浓缩了2500年古丝绸之路的沧海桑田。撒马尔罕人口以塔吉克族居多，为中亚最古老的丝绸之路重镇之一。乌兹别克斯坦位于中亚腹地，是世界上双重内陆国家之一，是我们这次中亚五国之行中不与我国接壤的两个国家之一。另外一个是土库曼斯坦。乌兹别克斯坦国土面积约45万平方公里，人口3600万。乌兹别克斯的棉花、胡萝卜、黄瓜、西瓜、杏的产量位居世界前列，矿产资源丰富，黄金探明储量位居世界第四，油开采量世界第五，天然气开采量世界第十一，实行11年全民免费义务教育。撒马尔罕曾经是乌国历史上的首都，塔什干则是现在的首都。从塔什干到撒马尔罕，古丝绸之路已经进化成如今的高速公路。从某种意义，我们走过了一段浓缩了2500多年沧海桑田的时光。撒马尔罕是中亚历史最悠久的一座古城，有超过2500年建成史，是丝绸之路上重要的枢纽城市。古代从铁木尔帝国开始至20世纪30年代都为乌兹别克首都。2000年，整座撒马尔罕古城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评定为世界文化遗产。撒马尔罕是一座美轮美奂的古城，繁华富丽，璀璨宏伟，又像是一座露天的名胜古迹博物馆，随处可见华丽的清真寺和奢靡的古陵墓。著名的景点有列吉斯坦神学院、铁木家族墓、乌鲁伯天文台、比比汉努姆清真寺、撒马尔罕历史博物馆、霍贾达尼亚拉陵墓、阿利布哈里建筑群、沙西金达陵墓群等等。古老的清真寺、古旧沧桑的旧城堡、淡雅清秀的修道院，撒马尔罕每一处名胜都凝固着厚重的历史，每一处古迹都珍藏着绚烂的文化。比比哈努姆清真寺是伊斯兰地区最大的清真寺之一，也是撒马尔罕最重要的古迹之一，建于1399到1405年，在15世纪，长140米，宽100米，正门的高度就达到了35米。在当初建造者的构想中，这座建筑的穹顶你与天堂的穹顶相比，它的前廊则以璀璨的银河相遇。乌兹别克斯坦国家历史博物馆建于1876年，展出了中亚地区考古学、古钱币学、民族学等各个领域的丰富藏品和历史文献，直观地反映了乌国各个历史时期的概况。雷吉斯坦广场矗立着三座建造于13世纪的神学院，这三座雄浑壮观的建筑也是世界上最古老且保存的最为完好的神学院。广场上有一座清雅华丽的清真寺，它是14世纪晚期整个铁木尔帝国建筑的经典之作，巨型的拱门、高耸的宣礼塔、深蓝的大穹顶、精致繁复的墙体花纹，极富想象力的造型与色彩。夜晚灯光秀下，广场上又是另一番神话梦幻感。将近20分钟的特效和音乐，在古老的墙壁上讲述着乌兹别克斯坦从古至今的历史。走进乌兹别克斯坦，就犹如走进了一段风雨千年的时光隧道，每一座建筑都镌刻着沧桑的痕迹，每一处古迹都在诉说着久远的历史。古丝绸之路穿国而过，欧亚文化在这里交汇碰撞，独特而迷人的文化风情一定会令您流连忘返。
够了。还在读书是吧？耶耶，刚大三毕业。大三毕业。你呀、啊，社会大学大三，是吧？现在大三。Hello。19岁。